但是丫丫今天呢，想要来开箱网络上特别有话题或是争议的产品，不论是产品本身，它的评价很两极啊，有的人说超好，有人说超难用，还是有什么特殊事件啊，很多讨论度，甚至是品牌本身呢，就一直有很多争议的，我都决定买回来试看看，到底这些产品用起来是怎样呢？首先第一个呢，就是 TK Lab 的羊酪素，我之前看到哇，大 S 代言的就觉得好吸引人，因为呢，它是一个还蛮特别，它不是说什么精华还是乳霜，它叫羊酪素。然后我查了一下，它其实是拿来敷的。评价方面呢，有人说哇，敷了脸变得好白嫩啊，可是呢会有羊味。然后那个羊味啊，有的人说还好，就像羊奶片的味道。然后又有人说哇，羊骚味好重，用一次就不想用了。所以呢，我就一直没有勇气去尝试。这一次呢，就跟大家一起来试看看。各位，我卸好妆了，我们就来试看看。它产品就是这样整个白白的。那这个呢，第一个要挑战的就是它的味道。大家说羊骚味嘛，到底会是好闻还难闻？我先跟大家分享，我自己是可以吃羊的，然后羊乳片我也觉得OK 啊，还不错。可是呢，羊奶我记得我就不太能接受。但是如果是吃羊肉卤啊，或者是这种羊肉串烧啊，可能因为它的调味比较多吧，我觉得只要是那个骚味不会太重，我都可以接受。那我们来试看看这个羊味到底有多重。挤出来，它是乳霜状的，好像有一种发酵的味道然后我再把它推开一点，闻久了就是羊乳片的味道没有错只是一开始冲上来的是一股发酵味，我觉得它很神奇，它很像香水有那种前中后段的味道。因为一开始呢，我挤出来是扑鼻而来的发酵味，那时候有点小吓到。然后呢，我耐心的把它先推开来，之后呢，就发现原来它发酵味就不见，然后会变成真正羊乳片的味道，很像小时候吃那种什么益生菌羊乳片一模一样。然后它推开之后啊，它里面是有一点小颗粒的。然后呢，呈现乳白色。好，那我要来挑战敷到脸上了，因为呢，我本身是敏感肌我真的是有那种试用产品的试用之后，整个是大过敏爆炸的那一种，所以会小小的害怕。大家先来看一下，敷完会不会变亮白 ？Before， 我看到官方是说要敷到几乎就是盖住肤色，敷厚一点。目前脸没有感觉任何的刺痛感，如果会不舒服，我很多第一时间敷上去就觉得刺了。趁敷的时候呢，我就来研究了一下它的功用到底是什么。为什么可以让皮肤变好？他说呢，它是有舒缓肌肤的功效，因为它添加乳清蛋白，然后呢，乳糖是可以补水保湿，还有水解氨基酸可以加强防护，跟乳酸是亮白焕肤的，还有乳脂肪可以紧致肌肤，所以呢，它算是一瓶还蛮多功能的亮白保湿、紧致舒缓跟焕肤耶。而且啊，他说就算是油痘肌或者是敏弱肌也都适合，敷一次就有感。那我们就敷20到40分钟。然后等它半透明崩崩的，各位我觉得差不多了已经开始是有透明感，然后呢有点崩崩的感觉，差不多要干掉可以冲了。然后我觉得敷到现在就一样，持续是一个淡淡的羊乳片味道。哇，我手刚刚一冲掉，这一边是不是泛红变淡，然后变白嫩了？这边呢还红红黑黑的，让它融开。它冲的时候化开还会有一点点那种颗粒感。可能可以顺便去角质，一点点微微的啦。啊，我现在冲完了，其实它看起来整个结块的，是变得硬硬的。可是呢，你水一化开之后啊，它就可以很快的冲掉、溶解掉。然后在冲的时候，我就觉得皮肤好像变成比较细嫩滑的感觉。然后目前味道方面，还是闻得出一点更淡的羊乳片味道啊。然后我光是这样看。我就觉得脸是不是整个变光滑啊？就是额头的那种反光感啊，好像整个人变亮白了。然后呢，我镜子直接看啊，毛孔好像有看起来比较细一点我觉得我的脸很亮很崩的感觉。然后呢，肤色本来有一些局部的暗沉啊、泛红啊，好像都变均匀了。
而且我刚刚敷了啊，至少超过可能有40分钟了耶，然后脸完全也不会过敏，然后没有刺痛感，感觉它算是温和的。好，我觉得羊罗素还蛮神奇的耶，因为呢它算是真的是敷一次就会有感觉皮肤变嫩细滑，可是呢，它又不像一般的面膜就分为什么保湿型啊、清洁型，它就比较多功能一些些。所以呢，我感觉它好像各种肤质都可以使用，你不会怕说什么敷一敷啊，脸太润啊、长痘痘啊，或者是说它的那种清洁效果又会让你觉得干燥。我觉得一切都是很中间、很刚刚好，可是却有感的。接下来呢是美咖的产品，我之前看到他们的广告文宣啊，呈现出来的是，例如说泛红本来这边一大块，然后你用他们的保养品滚轮滚之后就马上消失，或者是他们家的素颜霜可以让巨大的好几颗痘痘擦上去就马上不见消失。之前有蛮多厉害的 YouTuber 有拍他们家的产品实测嘛，然后就有网友在下面留言说他们就是去当过美咖的模特儿，结果呢发现呢他的影片都被移花接木，可能接成别人很多粉刺的鼻子这样子，是以为是他的，然后马上变好皮肤，或者是呢他会在妆前故意把它画丑，然后呢再涂一涂变漂亮。那这一次呢我就想要来试他们家的素颜霜，因为呢算是最有名的明星产品。大家来看一下我原本脸上的瑕疵，有黑眼圈，然后呢这些一些泛红啊跟痘疤，看看可不可以遮住。它里面呢长这样子，是粉粉嫩嫩的颜色。他说呢这个是真空的设计，就是这种挤压瓶。吓死了，我以为要喷到那个荧幕了，整个喷出来。它的质地呢是这样子淡粉色，然后接近白的，把它推开来，是蛮好推的，感觉很浓密。再把它推开一点，均匀一点。可能差太多了，哇！我觉得很惊讶，就是连我的皮肤大家都说算偏白了，可是还是可以差蛮多的，就又更白，蛮滋润的，有一点室内芳香剂的味道。其实它太白的产品，我自己是有一点担心害怕的，因为呢，代表说我可能擦了脸啊，身体会有色差，这样子会太明显。那大家看到我这边有一些小红点，然后跟黑眼圈的凹陷，就来涂了。其实我不懂它如果没有肤色，那真的能遮瑕，然后遮出红色的痘痘吗？我觉得底妆对我来说非常非常重要，就是虽然我们想要提亮，可是我们不要提亮到好像头是另外一个世界的。它的色调调的，我觉得有一点就是太冷粉，跟脖子好像是不同世界的，就是冷粉的超白肌，然后这个是有点带黄的肤色，根本这些痘疤全部都还在啊，泛红也还在，黑眼圈还是超级明显的吧？那我黑眼圈再多擦一层看看，因为它真的就是一个透白色，然后呢有颜色去调整你的肤色。肤色真的变白了，可是呢，它不会有真正的达到那种遮盖、遮瑕的感觉。如果真的追求皮肤1秒就变成好像白雪公主的人，你可能会喜欢。可是呢，如果你擦这个，我真的推荐你干脆全身都要擦，不然如果色差很大，会有一点小尴尬。尤其是你出去外面的太阳光，你会更明显。来试看看，可以多擦几层，这个痘疤会不会消失？我擦这样子够多了吧？噔，有可能啊，我只会这边变超白的那用拍的，痘疤还是在这里，然后我白到不可思议。如果你真的是追求自然，然后一致性的，比较像天生的话呢，那这样子真的是有一点太白了。其实呢，我想推荐，如果大家想要马上变白，然后不想上妆，就白白嫩嫩就好，还要兼防晒的话呢，你其实可以试看纳芙的。他们家也是大家非常好评，就是日本的一个防晒，然后它是完全没有味道，很温和的那一种。不过呢，像这一种会变白的，我真的就不会在妆前用。如果你妆前变得太白，然后再上妆又更白，你就会显得妆感重。所以呢，像这样有一点会提亮一点点的你就是没有要上什么妆的时候呢，可以直接用它，会觉得皮肤变白嫩。可是呢，它比它再自然一些，然后重点是没有香味，然后呢，防晒系数它有分30几跟50几的，它的防晒系数是23，但是呢，我看到皮肤科建议其实日常可能30比较好一点。怎么办？我刚刚去洗脸之后，我发现我的左脸红红的好几个地方，然后痒痒的，这是有点过敏了。接下来这个呢是
文森先生的超雷粉底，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之前呢有一个很大的 YouTuber 也是有拍他们家的粉底实测，但是呢他觉得实测起来啊跟他们所宣称的功效不太符合，然后呢品牌看到之后就马上又拍一个影片回复，然后那个回复影片还下广告，我被推播到我才知道哇原来有这件事情，所以呢我其实已经把他们上面啊的那种实测，然后跟回复跟教学到底要怎么上才对的都已经看完了，今天会小心的使用啊。那它到底有什么功效厉害的地方啊？我看了一些影片，因为他们有跟艺人还有超有名的彩妆师呢都有合作过哦。他说第一个呢，上再多层都不会有厚粉感，然后再来呢，还要由下往上拍，会马上拉提，会有那种半脸歪掉的感觉。这个我们等一下也可以试看看。而且呢，他说斑点啊、毛孔啊都修饰得很好，还有呢，它的肤感呢是像完全没上过东西一样，非常的不黏腻。还有呢，很重要是说，他说它的特点是可以改妆跟溶妆。如果呢你可能睫毛膏啊、眼影啊画的乱七八糟，你想要改掉的话，你用这个粉底呢敷在上面30秒之后，整个一拍一拍就会全部消失。还有呢，他说如果化完妆之后喷水，然后用卫生纸一压，卫生纸上会完全干干净净不掉妆。好，它里面打开就是这样子，整个是黑压压的一个，还蛮酷的。然后呢，它会附一个气垫粉扑，那我们就搭配着做使用才是正确的做法。全部里面呢就这2样东西哦，没别的了。好，那我们就来试粉底。它的色号很特别，它第1白的叫白富美，我买的是第2白的叫橙之美。这个是呢，我是直接靠柜，然后柜姐帮我看我的肤色之后呢选出来的。挤出来呢是这样子的，是乳状的，感觉非常非常的好推。我先推开来看一下它的质地到底是怎样。它推开来真的很水，因为它写说它是70% 都是水，所以呢就是水水润润的这样。那它有说呢，教学是你半边脸就要按压1整下，所以呢我要先确保半边脸要那么多哦。哇，那这样消耗量感觉是蛮大的。然后他说呢，要先用手这样子大字抹开，再用他的那个气垫粉拍。然后呢，要记得下颚线这边，他说要下往上拍，这样就可以半脸歪掉了。它上那么多真的不厚，因为它这质地很水嘛。然后呢，会有一个水光感。我觉得它算是轻度的遮瑕，然后妆感就是真的是很没有粉感。就很像是那种润色的感觉。我目前呢这样子上第1层，这是上之前上之后，它真的是很自然的，包含遮瑕度呢也是比较轻度遮瑕，因为呢我还是看得出来我的斑点、雀斑，然后泛红，然后跟下面的痘疤都是还蛮明显的在，但是呢它让整体的肤色有再均匀一点点。可是我觉得没有到就是像擦了像没擦一样，因为我看到他们的影片有这样讲。可是呢，还是像擦了一种滋润的东西的那种感觉，不会像没擦一样那么清爽，因为两边对比就感觉出来。但是呢，如果你是要拿卫生纸去弄了，然后说有没有粘住，真的都不会粘住。不然呢，我再擦第2层看看会不会修饰力再更好。可是他说每一次半边脸都要擦那么多。我如果每天都擦2层，我是不是1-2个礼拜就要用完这一罐了？这样心有点痛耶，因为这个是980元。拍。我看他们呢也是主打上再多层都不厚重。好了，这个是第2层，修饰力有再好一点点了，非常水亮。那至于拉提感呢，我自己是没有太大的感觉。然后呢，我发现我的眼皮马上就极限了，所以呢，像这种比较润的产品，你还是要好好的用蜜粉定妆啦。那接下来呢，我想要测试一下他说的改妆，为什么要用粉底液改妆？我也觉得蛮酷的，因为呢，一般呢，你如果用这种，好，假设呢是眼线，然后或者是呢眼影，一般如果你这种画错了，其实你用乳液也是可以溶掉的，基本上。但我们来试看看他想要的改妆的效果。他说呢，只要你敷在这上面，敷30秒，倒数30秒。30，我们来看会不会像他影片里的拍2下就掉了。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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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
哦，是有溶掉了，可是有一些残留的，你要再拍一拍，有拍掉了。那我们再试试看睫毛膏。睫毛膏通常就是最难用掉的，如果睫毛膏也可以用掉的话，那真的很猛。好了，我们再把它弄上去，再敷30秒，开始数。好，30秒，拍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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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拍，还有一大块在这里。睫毛膏真的是比较难溶啦，一般的眼线啊、眼影粉啊就比较好溶掉。基本上如果你是有一点油分的保养或者是底妆的，就会比较好溶。接下来呢，防水的测试，用这种轻的水，然后喷在这边的脸。这水有点太大，然后呢，我们再拿卫生纸，这样子按压上去。拿起来，他们说是完全不沾染哦，明明就有，还是会有一点点啦，就是还是有在脸上的啊，也有掉一点点这样。刚刚呢去上了一点其他彩妆，因为我们最后要测试的就是睫毛膏。之前呢有包装的风波闹得非常大的，就是 Miko 他们家的睫毛膏，这个争议就不用我多说了吧，大家一定都知道。然后那时候呢，大家都说天哪 ，Miko 的公关处理真的是太好了，看着都想买了。所以呢，我们就来测试看看他们的睫毛膏本人到底好不好用。它呢总共有黑色跟咖啡色2个颜色，然后包装就是走有渐层感，然后有一点手绘图案，蛮可爱的。它这个是韩国制的耶。然后刷头部分呢算是偏小巧，有一点点微弯，感觉呢也是不错刷啦，不会太大。它呢就是主打是一个轻盈不结块、卷翘持久的妆效。好，那我们先画黑色，好轻哦，很清淡的，是那种清爽型的根根分明的妆感，但是呢真的有悄悄的变长哦，还不错哎，我喜欢这种清新的感觉。而且啊，我一刷上去那个卷翘度还是非常的停在那边，还蛮持久的，然后纤长，然后浓度不会太浓，所以呢不会那种蟑螂脚不自然。接下来呢我们来上咖啡色的，有的咖啡色如果太浅，我都会觉得哇，那这样子我的眼睛就不能放大，但是它这个咖啡色还 OK， 不会太浅，这样上起来呢，眼神就会再柔和一点。而且我发现呢，你一直刷，它是会越来越纤长型。咖啡色的妆效是这样子。我目前呢觉得他们的刷头还蛮好刷的，然后妆效是我喜欢，是纤细，然后有点变长，一点点变浓而已的那种自然感。咖啡色呢会让妆比较透明，比较温柔。目前为止呢，它都没有垂下来，因为有一些其实你一刷上去，你夹翘的就垂下来，它都没有。可是呢，它能不能这一天下来持久，我后续再跟大家更新。到了晚上它会变怎样，会不会垂下来，会不会晕开？以上是今天争议产品的开箱实测，不知道大家还有什么很有争议的，或是评价非常两极，我还没有测试到，在下面留言跟我讲。那今天影片到这边，我们下次见，拜拜。卸妆前的检查，我的脸超级无敌爆炸油，然后睫毛感觉卷翘度有掉个1-2成，但是好像还 OK， 晕染没有很明显的晕染。